逗逗鸟，遛遛弯儿，属于老道外的不疾不徐、悠然自在，在一家老熏酱馆子足以体现。老式烧鸡、脊骨、猪手，传统的熟食柜台售卖着老道外人最熟悉的味道。这个熏酱江湖的第5代掌门人李大姐，15岁便跟着父亲在道外挎着竹篮卖烧鸡，从80年代丰润街10号的床子，到现在这家熏酱馆子，顾客始终络绎不绝。祖辈传下的独家秘方，小小的药包幻化出无穷的滋味。经过传统的烟熏过程，一只只金黄油亮的烧鸡散发着惹人垂涎的香气。